有人在美国墨西哥州的农场里面目击到了四脚爬行的类人生物，科学家竟然研究出它是古老传说的真实面目。是什么让它肆意放纵了几千年又无人知晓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正正，又见面啦。我昨天看到之前的视频《骆驼女孩》的评论，有位朋友说的特别好，畸形的不是那些畸形者，而是那些取笑她的人。当然了，患有这种怪病的人其实并不是只有骆驼女孩这一个。据统计呢，每10万人当中就会有1个人患上这种病，包括一位菲律宾籍的男孩艾云，他被称为小马男孩。你能想象得出他是怎么走路的吗？看了这个视频，我立马想起了之前有许多小伙伴私信我说想看皮行者的都市传说。其实现代的人看到4脚走路的人，基本上都是知道他们是患有怪病的。那么早在美国的原住民时期，有人看到患这种怪病的人，会不会误以为是人形生物呢？加上各种想象后被认为是皮行者，因为乍一看他们实在长得太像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今天我们就来揭开皮行者的神秘面纱。其实人类光明之外的世界总是充满危险的，我们总是在夜晚想象着模糊的人类与野兽、神圣与亵渎、秩序与混乱等界限之间的生物。到了现代，经过德国考古学家发现，人类对半人半兽生物的探索可以追溯到过去35000年到4万年之间，而印度尼西亚、苏拉威西岛上的最新发现可以将日期推迟到至少43900年前。无论是哪种方式，半兽人的概念仍然铺上了一层神秘的宗教面纱，主要特征还是神话和幻想。人类学家克莱德把皮行者描述为神秘的巫师，本质上是属于黑夜，他们会在夜里爬出来，以狼或者土狼的动物形象出现。这些皮行者漫步在美国的大地上，成为了美国原住民根深蒂固的传说。皮行者时常出现在电影、电视甚至阴谋论中，常常被比喻成一个狼人。关于皮行者的起源呢，它又称作兽行者或者变形者。根据美国西北部最大的印第安族瓦纳霍人自古的流传说法，皮行者拥有一种神秘的力量，是黑魔法中的女巫，不仅会变身，还会伪装成动物的能力，并且会使用巫术到处害人。皮行者其实是瓦纳霍语中用4肢走路的意思，所以我们常常看到相关的图片，大多数是在地上4脚走路的半人半兽形象。其实皮行者除了能够变身为狼、狐狸等动物外，也可以变成猫头鹰、乌鸦等飞行动物，甚至有的可以变成羊毛，伪装成你身边熟悉的人。一些传统认为，皮行者曾经是仁慈的医生，当他们达到最高的司铎身份，就开始滥用魔法为邪恶力量的服务。然后，医生被赋予了神话般的邪恶力量，这种力量因传说版本差异而不同，但基本上所有的传说都提到的力量，就是拥有变身为动物或者人的能力。其他的传统认为，不管是男人、女人还是孩子，只要犯了各种根深蒂固的禁忌，就会被惩罚变成皮行者。在瓦纳霍人的文化之外，对皮行者的传说了解甚少，这是因为瓦纳霍人不愿与外人提及到这个话题，甚至同族人也很少讨论，因为在他们的传统观念里认为，一旦谈论到这种邪恶的生物，不仅会带来厄运，而且有可能使他们出现。说到这里，肯定会有小伙伴会说，正正说的什么黑魔法、女巫听着太玄幻了。确实，这个传说像是希腊神话里的妖怪、神灵之类的。但其实到了现代，仍有不少皮行者的真实故事，可能并不是空穴来风。其中一个真实故事发生在新墨西哥州，有人目击到了皮行者，还拍下了照片。目击者是一个地质学家，他在该地区的油田里工作，突然看到了公路旁边出现了一个奇怪的东西，他立刻用夜视相机拍下了好几张照片。事发第2天，该地质学家得知该生物是皮行者后，害怕过度而火速辞职了。这张照片流传了很久，如果有小伙伴对这张照片深信不疑的话，那接下来正正说的可能会打破你的幻想了。因为很不幸的是，这张所谓的新墨西哥州的皮行者照片，其实是1982年上映的英国科幻电影《Extra》里面的片段。还有一个关于皮行者的故事。有一天，一位女士开车经过亚利桑那州的纳瓦霍印第安人地区，她听到车门被爪子抓的声音。当时他的孩子正躺在车里睡觉，这把他吓坏了。突然门被打开了，一个半人半兽的怪物眼神犀利，恶狠狠地盯着他，正是皮行者。眼看着就要伤到孩子了，他奋力搏斗，终于把门给关上了，拼命踩油门，试图甩开这个皮行者。在他加速前进的时候，还是能够听到皮行者仍然在后面追赶，直到他冲向路边的一家便利店求助，看到有路人来帮忙的时候，皮行者才停下了脚步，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其实关于纳瓦霍人来说，皮行者就是一个时代流传的部落传说，但是经过广泛的流传到了各地，出现了越来越多的故事，加上皮行者的传说比较神秘，纳瓦霍人遮遮掩掩，
这似乎更能证明了皮行者的存在。而接下来的这个故事，皮行者竟然被人识破了。在70年代中期，一位律师接受了一桩案子，他打死也没有想到这个案子要和皮行者交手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是一个关于孩子监护权的纠纷案。这个孩子经过母亲的同意后，和父亲一起过夜。当他回到母亲身边的时候，告诉了母亲那晚发生的怪事。那天晚上，孩子竟然不止和父亲，还有一个巫师，3个人一起度过了一晚。这个巫师拿来了2个神似母亲和律师的小木人，巫师开始对他们进行唱歌念咒。结束后，还带到一片墓地里，把2个小木人埋在了地下。律师听说后，就找到了一位研究纳瓦霍文化的大师。大师掐指一算，这个巫师就是邪恶皮行者的化身。他意图明显，就是纯粹想搞破坏。这下出大事了，因为那个诅咒仪式会让律师和母亲都葬身在埋小木人的地方。唯一能够阻止这件事情的办法，就是让皮行者巫师意识到当事人已经知道了被诅咒了。没办法，律师只能自救。终于在法庭上揭露了父亲搞的诅咒，抢回了孩子的监护权，父亲则要承担一切的抚养费，皮行者的诅咒也就破灭了。其实，在美国犹他州有一处牧场叫做皮行者牧场，以超自然事件和 UFO 事件闻名，成为了都市传说和超自然爱好者的圣地。据说该牧场受到了古老的瓦纳霍咒语的诅咒，该咒语召唤了可怕的狼人皮行者，威胁着任何闯入这里的人。据说牧场长期属于迈尔斯家族，但1987年后就开始闲置了。直到1994年，谢尔曼一家买下了该地，但诡异的是交易条件：第一是不得任意挖掘牧场，第二是不得再转卖牧场，第三则是事后迈尔斯家族不回答任何关于牧场上怪事的问题。由于售价奇低，交易很快便达成了。谢尔曼一家感觉占了便宜，但没想到的是，噩梦由此开始。据谢尔曼描述，自己曾目睹一只正常狼3倍大小的巨狼正在远处瞭望之后，侵入牧场撕咬家畜。他用步枪近距离射击了许多次，竟然毫发无损。他带领儿子追入森林的1公里，却发现狼足迹突然到了一处后便消失了。之后数年间，家畜频繁失踪，还有4头牛被分解在森林里，现场处却没有发现任何血迹。附近其他的牧场居民也常常看到一些无法解释的动物，甚至是半人半兽的生物。还有一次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谢尔曼在深夜遛狗的时候听到了怪声，这是他从来都没有听到过的语言，像是咒语。他估计这声音是来自25英尺外的地方，但他什么也看不见。由于反复见到类人生物，所以慢慢的开始被称为皮行者牧场了。1996年的6月，谢尔曼和妻子向记者分享了他们不寒而栗的经历。这对夫妇见证了神秘的麦田怪圈、不明飞行物、半人半兽的大型生物，以及他们的家畜无故被肢解，不流一滴血。最可怕的一次事件是夜晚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光球。出去查看的时候，家中的3只狗冲向了一个草丛之后发出惨叫，3只狗之后被发现烧成了肉团。全家决定尽快搬离这个被诅咒的农场。谢尔曼一家的经历流传开后，拉斯维加斯房产大亨比格洛也是一个超自然现象的爱好者，他以20万美元的价格买下了牧场。比格洛开始对牧场进行了全天候的监视，希望能够深入了解超自然现象。他还出版了一本书，叫做《寻找皮行者》，其中一些研究人员声称看到过超自然现象，但他们无法捕捉到任何证据，所以这依然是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故事。难道谢尔曼一家在撒谎吗？还是他们被下了咒语？谢尔曼一家搬出后，几位新主人也经历了极为相似的遭遇。多年来，犹他州这个皮行者牧场简直就是超自然现象的温床。但是各种怪异的事情目前都没有定论，只能算是都市传说这一等级的。一些报道尝试提出科学解释，比如是不是集体得病了，传染性妄想症，还是蓄意炒作。更有人猜想是不是政府秘密基地实验。正感觉可以给皮行者牧场拍个大片，因为太有传奇色彩了，拍成电影再适合不过了。不管怎么说，皮行者的起源就像是瓦纳霍文化中的黑色魔法。其实我觉得，传说中的皮行者是靠巫术作恶，获得邪恶力量或者进行敛财，那肯定是有人从中扮演着皮行者进行抢劫。人类学家克莱德也曾经说到，这种部落文化里就有一撮这样的人在浑水摸鱼。一个女巫让受害者生病，另外一个女巫就给他治病，两人合伙暗箱操作，从中分钱。这个说法是不是有点出戏？太现代了。其实不管是哪个时代，总有一切向利益看齐的人。管他是不是皮行者呢，对吧？所以说，你认为皮行者仅仅是虚构的生物，还是确实存在的呢？又或者因为无法用科学解释他们的存在，所以都不认可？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，留下你们的看法。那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喜欢的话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哦。那我是正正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